做愚蠢的智人，不如做聪明的愚人。莎士比亚谦逊是最高的克己功夫。莎士比亚口头的推测不过是一些悬空的希望，实际的行动才能够产生决定的结果。莎士比亚爱情，它会随着全身的血液像思想一般迅速通过了五官四肢，使每一个器官发挥双倍的效能。它使眼睛增加一重明亮，恋人眼中的光芒可以使猛鹰炫目，恋人的耳朵听得出最微细的声音，任何鬼祟的奸谋都逃不过他的知觉。恋人的感觉比袋和瓜牛的触角还要微妙灵敏，恋人的舌头是善于变味的巴丘斯希腊酒神，显得迟钝。莎士比亚一个面具套不下所有人的脸。莎士比亚，你自己和你所有的一切，倘不拿出来贡献于人世，仅仅一个人独善其身，那实在是一种浪费。莎士比亚最后的结果确定工作的成败。莎士比亚智慧是命运的一部分，一个人所遭遇的外界环境是会影响他的头脑的。莎士比亚，我们做的坏事往往因为正好迎合下等人的口味，就被他们高声夸奖，说成是我们办的好事。莎士比亚志向不过是记忆的努力，生气勃勃地降生，但却很难成长。莎士比亚，我们的身体就像一座园圃，我们的意志是这园圃的园丁。莎士比亚出门看天气，上是问行情，莎士比亚春光不自留，莫怪东风恶。莎士比亚女人，你的名字是弱者。莎士比亚自愿的贫困胜于不定的浮华，穷奢极欲的人要是贪得无厌，比最贫困的而知足的人更是不幸的多了。莎士比亚